有客户说太阳能灯不亮了，自己换了一个新的还不行，可能线路有问题啊，所以说叫我去给他看看。你好，哪里好？哪里？里面，房间里面了。对。不是灯管的问题。哪一边？那个桥上是吧？哦，在这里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现在这个灯管换上去不亮了是吧？对。换了个灯管还不行。对，换了早上才换了，刚刚换了新管没用。哦。这种是老式的，是不是接头的问题？荧光灯，我们测量一下这边电压看看有没有。现在是开的关的的？关的。关的是吧？嗯，好。我们看一下这边线路。你带电表了吗？带了，带了万欧表。哦，这边接头在这儿，测量一下这边电压有没有就行了。用万欧表交流的。就放在这儿，然后测量一下这个线的两端。现在没有，你把开关开一下。开了是吧？嗯。哦，电压有的，225伏。啊，这个肯定就是这个灯有问题了，要么就是这个启动器，要么就是这个灯里面有污染。哦，这边是在一体的，这个线是你自己接的还是什么？不知道哎，我们租过来就是这样的。哦，一直没动过。那这边是老式的，以前改过的。这个是整体的，那肯定是这个灯里面有问题了。没事，我把它换掉就，换那种一套的。一套的 LED 的啊，LED 的好一点，亮一点。啊，你去买，我来等你啊。家里有什么东西吧？放心吧。好，那我们就换一整套啊，他自己去买，我们给他更换一下。先把电关掉，再找把剪刀，直接把这边线给它剪掉。你看，像这个空调啊，很老了，是个30的，上次也给它修过。不过我们给你看看它的外机，它的外机有点吓人，看到吧？已经很烂了。而且这个外机一晃就会动，下面底角全部烂掉了啊！我真害怕它起大风，这个外机掉下去，已经斜掉了，现在不能碰。啊，这是 LED 的啊，要轻要薄，外壳塑料的。那这样，最好是固定一下，不容易掉。随便你，那就这样，固定一下就放在这木头上啊。好。你开一下看看就，可以吧？可以了啊。行，关掉吧。可以。啊，就是这个灯有问题啊，不是线路有问题。好，行了，搞定。